在这种早春的这种情况下，双肝为主题啊，就双肝平和、轻调补，这个是整个这个主旋律、主节奏啊。所以不要去扼杀它的生机，哪怕是遇到真的所谓肝火旺了，真的所谓的那种，上火了，即使上火了，你都不能给它用太多苦寒的。即使是有一些所谓的寒气、痰湿、水饮，包括内在的邪气往外熏通的时候，在这种情况之下，就特别考验一个医生的本事了。如果说是我会给他把这种邪气往外引，引的结果可能会症状加重，可能会有点一个小阶段的难受。但我只要看到一个指标，这个指标就咱们在课程里面我们都教大家了，看什么指标啊？看舌苔啊。舌苔是最直观的看到正邪进退。比如说，举个例子啊，我给大家举个例子，在春天里面你们非常常见的一个情况，比如说这个春天里面会有一些人头昏、头晕、身体发凉、脑袋晕啊，然后呢，一看舌头，哇，舌头偏厚，舌苔偏白，整个舌头水汪汪的。请问这种情况之下意味着什么？答案告诉你，这意味着他身体埋藏的这种水气，曾经隐藏着的寒湿水饮、水邪阴气在向外熏发。那么你该怎么办？你就应该顺势而为，让它继续往外发。这个时候呢，你给他用的这些药，就有可能会让他，因为你要往外熏，增加这种熏发的气势之后，就有可能让他头更晕，或者呢感觉到恶心难受。这时候叫什么？胸膈之上的痰饮，最好的方法怎么样？涌吐法吐掉。而且在春天里面的涌吐法、取气法，就打喷嚏让它喷出来，这是在古代是很常用的方法。